欢迎幸福家人，欢迎你，欢迎所有的好朋友们，来了，我们今天开播了，欢迎大家，欢迎 Luke， 欢迎空心菜，欢迎守候，欢迎大拇指，欢迎吃冬瓜，欢迎水星。和大家介绍一下，我呢叫初一，来自广东江门。我们冲洗的食材呢是猪肺哈，洗干净是给餐厅用来做备菜的，做的是猪肺菜干汤。有好多朋友会觉得我们洗肺看起来还挺解压、挺治愈的。如果大家的话喜欢看的，先趁着这个时间输入一下1080，这样你们可以解锁一下全平台最高清的蓝光画质。调整完之后，我们今天的第一场第一个肺就正式开始了。是的，快点吧！欢迎玉姐，欢迎你！欢迎繁星，欢迎玉东东，欢迎怪物天真，欢迎小黑脸，欢迎呆萌，欢迎所有的好朋友们，欢迎大家！外面看那些朋友可以来到直播间了哈，外面的画质呢偏灰色调，有一点点模糊。直播间呢是全彩蓝光画质，看起来会清晰通透很多。是的，大家可以来到直播间。稍后猪肺的每一个纹路你们会看得非常清晰。如果有一些画质的话，就是输入1080调不了画质的，应该是手机版本的问题。手动调一下，下方有个分享的按键，点开之后里面会有个清晰度，大家把清晰度调整一下，同样可以解锁。是的，再清洗猪肺，洗完是给我们线下门店用的。是的，欢迎眼角，欢迎宝贝，欢迎一天。